加了一个空调清理的一个单子，来了之后，然后他就去清理嘛，然后还不到2分钟，那个水就直冲阳台，然后那个空调师傅就跑过来，就说他把那个消防喷淋给碰到了，然后整个房间就全被那个喷淋了，然后我马上给物业打电话，然后物业上来去关了那个消防那个闸门，也跟平台反映了，然后我派出所也报案了，然后后面京东让那个保险公司的人联系我，然后他们都不知道是什么事情，也不知道是京东平台的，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沟通的，这种就里里外外的就阴阳内涵我，我说我就要求你帮我恢复损失，要么你就给我赔偿嘛，确定了赔偿的金额，然后一直到现在都没给我打钱，签订了合同是赔13000，就是房屋的硬装的损失、软装的损失，然后我这个房间住不了，我现在住在酒店，我是从6月11号住到现在，一共是花了3000多，装修我还要继续住这个酒店，然后京东说一共给我住酒店给我1000块钱，我交了房租的钱，我住酒店的钱我也在自己拿，这种处理方式就是冷处理，把人就消耗你的这种时间精力，消耗你的情绪，把你逼疯。